非常非常爱，渴望零距离，欢迎我们收看新的一期阿丽娜加坦克世界解说。我是舅们最爱的小冲冲啊，今天要给舅们带来 AE1 的视频，装备也很豪横，紫加血、紫树弹啊，然后成装的涡轮，然后再加上一个指令啊，然后免费的无限大修、大补给啊、大治疗啊，拉到顶了呀！你这么顶，但缺一身那个天行者的涂装，兄弟，是吧？你这没涂装这事儿有点 low 啊，就这点有点那什么，再配个天行者啊，就完美了。哎，这个是它原本的涂装，还是说3D 的？带了个大灯。看样子像是原版的啊，但是，哎，也，这灯我不知道原来有没有啊。撸一发啊，还好没穿，但是咱也没被击穿，不算亏吧。安全到达位置，征服者内心在放空啊，被甩一发。我们玩家的昵称叫做好人李哼哼。你就叫李屁就行了。哎，李小猪是吧？然后这车也是4条履带啊，设计也挺超现实的，是吧？其实傻老美也造了好多科技，是吧？一直以来傻老美的配置都是简单实用，但实际上他们也会搞花活啊。这有点顶上去了，酋长你顶上去干嘛？你没那装甲呀？你这着急了啊，又急眼了。然后注意咱们的边线的迫击头啊，被火炮吹掉了。这92一发入魂。不是昨天，这上个礼拜啊，我的183被92一发入魂，炸了1000多啊，正好我给了一个侧甲，从侧面击穿了，真的一下我就爆炸了，忍不了了。然后就脱口而出，是吧？一些优美的语言。大哥，你再蹲，我真的给你扯不下去了啊！我只能说，经验银币过委婉，打环包线做任务，兄弟们啊，某信了解一下，是吧？某信了解一下。还再继续蹲，稍微给个加速吧。他是真蹲得住啊！ AAT 60是吧？我一看这个就觉得很像我的车牌号啊，我的车牌号是 AAY 66 AAY 66。有点痒痒了是吧？浑身刺挠。但是前线已经崩了啊！大家不能说大家啊，队友表现一般，导致崩盘。176是保不住了啊，这你也救不了他。你说帮他扛一发，你帮他扛一发没用啊，他死了之后你还得被揍啊。就是如果有还手，就是我帮他扛一发的情况下，后面还有队友再补上，咱能再反扑帮他拖时间，那也就扛了。这帮他扛一发之后，我们损失血量，他还得死，是吧？这就甭扛了。这就是救急不救穷啊！有缓儿咱就帮一下，没缓儿算了。226啊，一发带走。这酋长估计上前的忙活了半天，啥也没忙活出来，混了个300血回来了。你说你上去干嘛去，兄弟？晕头转向的水炮啊，兄弟，瞄半天打水炮。不杠4也是情有可原啊。
等钢丝上到斜坡上，高打低就能直接穿了。刚才那个位置应该是可穿可不穿的一个临界点，所以说就这么着吧。钢丝，肉眼可见啊，脸上就没队友了，这都死光了。小边该忙一发啊，这发中不中无所谓，这不叫水炮啊，必然的忙。然后给大家小剧透一下啊，这场其实能过审还有一个点睛之笔的盲射啊，大家可以敬请期待一下。再忙这发就有点扯了，刚才那发没准还盲中了，兄弟们，没看着起弹痕啊。我没记血量，不知道有没有中啊。我炮锤一下，但是奈何是个小查查炮啊，箭射没有什么伤害。莱茵直接洗脸，莱茵你就别探头了啊！这火炮你也别帮忙了，看着你帮忙都好笑啊！有没有帮忙呢？有，这炮弹如开啊，开了也炸了，但是崩不着人啊，只能起到哎。注意小地图啊，兄弟们！屁股后面来了个森林之灵，现在脸上还有一个 AT60，但是森林之灵好像没有盯我们，给了一发。打完之后他也没有忙我们，你小心被个尼嘎尔补，咱再忙一发，他不会不动吧？那你别再点了，点亮了。其实已经亮了，兄弟们，已经亮了啊！但是他开炮之前已经亮了，但是灯泡还没亮，是吧？开炮同时灯泡亮，这个毛蝎有问题啊！既不打也不跑，别打我，别打我，别打我，是吧？别打我！那你别打，你别蹲槽里啊！那么他贴脸里能怼就怼呗，人整的是个啥呀？整花活呀！忙掉毛蝎之后，这场的这个精彩点就来了啊！从毛蝎这以后，大哥就开始独立一挑 N 啊，守住了整整一条线。你看人家是怎么玩的，一发，然后康威是满血顶了一下，这是康威不应该顶这个重塔，应该康威扛，这时候真的是应该康威扛。莱茵想找角度但没机会，先甩一发。有队友辅助，所以康威掉血也掉了，这发还完全底下又跳一发，康飞大脑袋直接甩，你这样导致这个重塔残血之后他也不敢上啊。队友再补，好，哎呀，你怕什么呀？既然已经要干了，你还怕什么呀？再补一发收掉啊！同是美系车，相煎何太急啊！钢丝没角度，我们换金币弹，这就扛一发强收了啊！结果没想盯我们，完美！你能想象到吗，兄弟们？这大哥现在还是满血，你受得了吗？我们对比一下我们家的这个酋长原型，是吧？急轰轰啊，这顶上去没有任何意义。其实坦克世界就是这样，慢慢打，不着急。好多时候我们自己的心态都不是特别好，很容易就上嘛弄嘛，其实分析不清楚这个局势。我告诉你，坦克世界真正的快乐就是击穿，知道吧？就是干穿了，这就是男人的快乐。保证每炮都有力量，有 power。炮怎么讲？我炮不炸，完了啊，在河边啊，但是依然没有掉血。涅嘎尔啊，涅嘎尔战甲，涅嘎尔应该是要掉吧？我记得将近满血的一个状态啊。你要慢慢玩也能不掉血，但是火炮得炸你，所以两者差不太多啊。这时候就别磨叽了，一会儿磨叽，还得留时间找火炮呢，是吧？火炮跟你玩捉迷藏，你受得了吗？
理论上应该是防向火炮啊，但是这时候来不及了啊，直接找吧。火炮就应该拉对角线往 A1 跑，没得选。你想活下去就只有 A1 一条路啊。一发 H 弹已经换好了，细节拉满。打得真不错啊！我们期待着李哼哼啊继续投更多的视频啊，我们等着你的投稿，下期见，拜拜了。